近期因气球事件，中美关系面临着新的挑战。中共中央政治局委员、中央外事工作委员会办公室主任王毅在德国出席慕尼黑安全会议发表主旨演讲后，就中美关系回答提问时表示，这样一起意外偶发事件，竟然在中美关系当中掀起轩然大波，深层原因是美国对中国的错误认知和战略误判。那么，到底是什么因素导致美国政府陷入对华的错误认知和战略误判？据路透社美国彭博社报道，白宫官员当地时间15号称，美国国家安全委员会中国事务高级主管劳拉·罗森伯格将在下月离职。作为美国新生代中国通之一的劳拉·罗森伯格，此时辞职意味着什么？是否与气球事件有关呢？一起来洞察关键。悍然出动先进的战机，用导弹打下一个气球来，这种行为匪夷所思，近乎歇斯底里，是100%的滥用武力，是明显的违反了国际惯例。当地时间2月17号，中国驻美国使馆徐学渊领事代办在美国《华盛顿邮报》发表题为中美关系不因流浪气球随风逐流的署名文章。文章指出，中美间的许多问题源于战略误解、误判，飞艇误入造成现在这种局面的不幸事故就是最新的例子。那么，美国对华形成错误认知和战略误判究竟是如何造成的呢？拜登政府上台以来，又是谁在给他谋划对华政策？其中，美国国家安全委员会中国事务高级主管劳拉·罗森伯格肯定是对华幕僚之一。罗森伯格现年42岁，2002年本科毕业于宾州州立大学，修读社会学、心理学和女性研究，后于美利坚大学获得国际和平与冲突解决专业硕士学位。据称，911事件坚定了他从事国家安全相关工作。他2004年进入美国务院工作，2013到2017年间，罗森伯格追随现任国务卿布林肯进入国安会担任资深顾问，提供全面的国安政策建议。当布林肯被时任总统奥巴马提名为副国务卿时，罗森伯格担任布林肯的幕僚长，为布林肯在一系列国家安全议题上提供咨询，参与了亚太、军控与核不扩散、中美关系、朝核等议题的政策咨询与制定。罗森伯格和布林肯都是民主党的建制派，而拜登总统呢上台之后呢，重用的基本上都是民主党的建制派。罗森伯格这一批知华派延续了奥巴马政府的亚太转向政策，现在中国成为美国的头号对手，地缘战略威胁。这一批知华派发挥了关键性的作用。罗森伯格曾担任过希拉里2016年竞选总统时的外交政策顾问。另一方面，罗森伯格还曾是美国智库德国马歇尔基金会保障民主联盟项目负责人，长期研究中国如何对外施展锐实力等议题。此外，他也曾担任奥巴马时期美国国家安全委员会中国和朝鲜半岛事务负责人。拜登就任美国总统后，处理中美关系是其上台后面临的最大挑战之一。在前任特朗普之下，中美关系已跌至数十年来的最低水平。为更好地处理对华关系，拜登挑选了一位专注处理中国事务的得力下属罗森伯格。拜登此前评价称，罗森伯格会让美国政府清晰、有力、连续地贯彻美国对中国经济、安全和人权问题的关切。一直以来，罗森伯格都重点关注中美在信息领域的竞争，以及所谓中国对外舆论攻势。2020年5月，罗森伯格在《外交事务》杂志发表文章，认为信息安全成为大国竞争的关键领域。罗森伯格还撰写了大量中国问题和美中关系的文章，并曾发表国际社会应该努力扩大台湾的国际空间，使其适当参与国际机构等涉华错误言论。不过最近，罗森伯格要从最熟悉的白宫中国事务岗位离开了。据路透社美国彭博社报道，白宫官员当地时间15号称，国家安全委员会中国事务高级主管罗森伯格将于下月离职。这一离职计划早在酝酿当中，还刻意强调称，这一离职计划与近期中美气球事件无关。当地时间2月15号，美总统国安事务助理沙利文在一份声明中称，自本届政府上任第一天以来，劳拉娴熟的外交手腕和坚韧不拔的精神，对本届政府的优先事项至关重要。我们非常感谢他的服务。几乎是同一时间，有美国媒体放出消息指出，
罗森伯格将接替莫健出任所谓美国在台协会主席一职，并将全职常驻华盛顿。如果此消息属实，罗森伯格会如何处理台海问题，受到了外界更大的关注。他作为一个中国通呢，他一个最大的任务就是要将台湾纳入美国的全球战略，对抗中国大陆的棋子。还有一点的话，就是为了防止中美关系失衡，他作为一个中国通呢，他能够准确的把握形势。如果台湾有严重挑衅大陆的事，他也可能起到阻止台湾作用。最终目的是为了在中美之间建立起护栏，防止中美关系失衡。罗森伯格离职后，将由莎拉·贝兰接替其职位。贝兰曾在美国国务院担任负责中国事务高级主管，目前担任布林肯办公室副执行秘书。2002年进入美国外交系统工作，在此之前，他是美国国务院东亚与太平洋事务局中国与蒙古事务办公室的负责人。贝兰派驻北京时，曾担任美国驻华大使馆经济事务参赞，能说流利中文、阿拉伯语和西班牙语。他还曾在美国驻伊斯兰堡、耶路撒冷和基多的使领馆工作。目前担任白宫国家安全委员会中国事务高级主管的杜如松将和贝兰搭档。杜如松是一名印度裔80后，他在2011年毕业于普林斯顿大学，获得东亚研究学士学位。2012年，他获得美国政府资助的富布赖特项目奖学金，前往中国交流。不过，他没有选择北京、上海等热门一线城市，而是在昆明的云南大学交换1年。在这期间，他游历喜马拉雅山，研究中缅、中巴、中印边界问题。2018年，杜如松在哈佛大学获得博士学位。在哈佛期间，杜如松师从江义恩。江义恩是美国学界最早开始研究中国外交战略的学者之一。江义恩反对所谓美国对华接触失败的说法，认为中美和平共处更为重要。尽管杜如松延续了江义恩的研究，继续研究中国对外战略，但更为关注中国目前在经济、科技、军事等多个领域的进展。在他的个人网站首页上就赫然显示，他的研究聚焦于中国大战略以及印太安全。在普林斯顿大学和哈佛大学学习的经历，给他的中国研究打下了扎实的基础。他精通中文，擅长搜集解读中国官方文件。2021年7月，身为拜登政府对华幕僚的杜如松写下了一本名为《持久战：中国取代美国主导秩序的大战略》的书，论述了他对当前中国外交战略的整体看法，并根据他的这一认识来设计美国未来对华战略应对的方案。杜如松在该书中认定中国就是要取代美国的领导地位，这与美国之前的几代知华派学者以及不少决策界人士相对温和、重视合作的对华认知产生了显著差别。杜如松提出，美国要与中国进行不对称竞争的战略，旨在削弱中方影响力，同时重视美方自身战略优势的保持与建设。这与目前拜登政府所采取的对华战略方针具有较高程度的相似性。实际上，拜登政府在当前的对华政策上，已经将杜如松提出的一些政策建议落实到了对华竞争的行动中。如在2021年6月中旬的7国集团峰会上，拜登就提出了联合盟友支持全球基建的意见，在最终的公报中也写入所谓建设更美好的世界的大规模基建投资倡议。此外，拜登政府已经启动了针对供应链的审查，而且出台了相关评估报告，组建相关跨部门小组协调供应链调整战略。军事态势上，美方已经在通过适当削弱中东地区的军事部署，比如从阿富汗的撤军行动、航母与舰只在西太平洋海域的部署与巡航等行动，明确宣示美国的军事安全重点转向印太，特别是防范中国。丁先生，我们注意到啊，有观点认为呢，这个气球事件凸显出中美关系已经非常脆弱的现状，以及这种脆弱可能产生的后果。那中美关系真的已经敏感到脆弱了吗？那么这个脆弱当然不是1天2天造成的，长期研究美中关系的资深的学者，这些人都算中间派，不算极端派，都讲说美中关系到现在已经到了这么样一种基础很脆弱的这个程度。连一个气球的事件的处理都造成这么大的反弹或冲击，就从特朗普任期的最后一段时间以来，就是美中关系中间出现的，哪怕以前被认为纯粹是外交的那些问题，都经常同美国国内的党派斗争和意识形态斗争，甚至是重大的利益集团之间的斗争，纠结在一起。这才是我最担心的。实际上，以前我在美国工作了很长时间啊，
那时候还没有极化这个词儿呢。就是两党极化了以后呢，你会发现两党在所有问题上都是这个完全对立的。美国两党在美国众议院每一个委员会都尖锐对立，就是谁在中国问题上做得更强，谁在中国问题的辩论当中就更有利。但是说至于这个极端化的对华政策是不是对国家利益有利，那就不管了。只要是在党派斗争当中占上风，这个才最重要。那在当前的敏感时刻呢，美国国家安全委员会中国事务高级主任罗森伯格，据传呢将在下个月要离任。杨先生，您怎么来看罗森伯格自从在拜登政府担任职务以来，他表现如何？罗森伯格这个人我以前还真的见过，他实际上是一个职业外交官，对，他是一个就是那个职业外交官，而且是确实从小科员一步这么做来。他这个离职呢，应该讲早有传言，就是早在气球事件之前啊就传言。为什么要离职呢？其实说到底还是利用他的特点，就是他熟知中国事务。那么很可惜，离职呢，就是不是为了更好的处理中美关系，而是可能要添堵，就是要给他弄到那个负责台湾事务，因为他对美在台协会，美在台协会，就是说他对中国事务、对台湾事务呢，都比较熟。那这次如果让他担任美在台协会主席的话，是否意味着接下来拜登政府将在台海问题上大做文章？一定是这样的。在目前所谓美中竞争加剧的大背景下，美国政客都看清了一个道理。台湾问题是中国的软肋，只要把台湾问题抓住，不让台湾跟大陆统一，这事儿就有戏。他这个调任这个以后呢，只能表明美国政府在加强利用他的这种专业背景、职业背景，那么一定会加强这个美国同台独当局的这种勾连。而且我觉得就是罗森伯格他个人的一个特点就是相比就是目前的默见的话，他其实年纪更轻，而且对华的这个立场应该说是更加的鹰派，所以我觉得他在处理这个台湾政策上的话，应该说会显得更加的这样的一个强硬，在扩大台湾的这个国际空间这一方面的话，我相信也是会继续推进的。那此外的话，在这个对台湾的这样的一个军事的支持这一方面的话，我想在接下来2年当中，包括拜登还有民主党人接下来还能就是面对这个美国大选的这样的一个问题的话，应该说态度上还是会更加强硬的。罗森伯格就是转到 AIT 的这个主任这个位置上，从另外一个角度来讲，也有一个长处，因为他那么多年深深地卷入中华人民共和国和美国之间的外交关系，所以对于台湾问题在美中关系中间所占的分量，以及多少年来这个怎么样的这个起起伏伏，可能的爆炸性的后果，他不是个外行，他是个内行。我倒希望他能够把他当年处理美中关系的这些基本的经验和智慧，能够起到一个综合的作用。当然，你不能指望他是最后的拍板人，他不是这个级别。近一段时间，白宫内部人事变更可谓频繁。当地时间2月14号，美国白宫网站发布声明称，拜登当天宣布多项任命，对白宫2大经济顾问团队的核心成员做出调整。美联储副主席莱尔·布雷纳德出任白宫国家经济委员会主任，贾里德·伯恩斯坦出任白宫经济顾问委员会主席。这是拜登3周内第3次对白宫核心幕僚做出调整。此前，当地时间1月27号，白宫幕僚长罗恩·克莱因宣布离任，由白宫前新冠疫情协调员杰夫·齐恩茨接任。2月10号，白宫新闻秘书让·皮埃尔在记者会上宣布，白宫通讯联络办公室主任凯特·贝丁菲尔德将在2月底离任，本·拉伯特将接替该职位。如今，拜登的任期已经过半，白宫负责内务、外联和经济政策的3大核心成员接连出现变动，透露出美国当局的哪些变与不变。团队核心成员洗牌，谁在接手谋划拜登的对华政策呢？一起来洞察关键。除了依赖老熟人，拜登政府执政以来，一批新生代中国通也在重要涉华岗位上亮相，比如朱利安·格维茨。格维茨也在白宫国家安全委员会中国事务部工作，是高级主管罗森伯格和杜如松的下属。
他的父亲葛维堡是耶鲁法学院中国中心主任，对中国法律制度颇有研究。受家庭影响，格维茨从小就学习中文，做过阿里巴巴香港和财经杂志的实习生。2013年从哈佛大学取得学士学位，后来到牛津大学攻读中国现代史博士学位。博士论文分析了20世纪80年代中国政治和经济改革。对中美经济交流非常感兴趣的格维茨，还曾短暂休学，进入奥巴马政府，担任能源部副部长的国际事务特别顾问。在格维茨看来，美国需要做的是要向中国证明，美国仍然强大，能够可靠地恢复其力量和领导力的源泉。但同时，格维茨也建议，两国需要避免竞争带来的最糟糕结果，必须实施有效的危机管理和冲突降温机制。有专家指出，在研究当前美国对华政策时，拜登政府内新生代中国通的政策观点不可忽视，因为他们已经逐渐登上政治舞台。观察这批新生代中国通啊，我觉得他们的政策观点有这么几个特点吧，我总结了3点。第一个就是他们还是普遍认为中美关系已经进入了战略竞争阶段，而且他们年纪虽然不大，但是他们紧迫感很强。那么这一点也反映在拜登政府任内出炉的那个国家安全战略报告。那么第二个就是美国要和中国进行一种所谓不对称的竞争战略，同时呢，他们也经常会提出来说，我们要重视美方自身战略优势的建设。第三个呢，他可能更加注重调动美国盟伴，就是盟友和伙伴的力量。关于这批人到底分量几何，我觉得他们的分量还是挺重的，因为这些人你可以发现，他大多数都是从智库通过旋转门的制度进入到这个拜登任内涉华事务团队，在当前的涉华决策中扮演了某种意义上的政策起重机的作用。为落实拜登对华竞争目标服务，美国国务院也在发力。去年12月16号启动了中国事务协调办公室，这个办公室又被称为中国小组。美国国务院形容该办公室是国务卿布林肯现代化议程的关键组成部分。据美媒报道，所谓中国小组将雇佣60到70名员工，汇集来自美国国务院和国务院以外的中国问题专家，并主要分为3大团队，一个负责双边事务，一个负责战略沟通，还有一个负责全球事务。从美国国务院在社交媒体上发布的剪彩仪式照片可见，除了布林肯，中国小组还包括负责监督中国事务高级战略小组的常务副国务卿舍曼、副助理国务卿里克沃特斯以及助理国务卿丹克里滕布林克等。其中，里克沃特斯担任该办公室首任协调专员，他将向克里滕布林克和舍曼汇报工作。实际上，中国小组的前身东亚和太平洋事务局的中国事务部就是由副助理国务卿里克沃特斯主管。根据美国国务院的信息显示，他还有一个中文名叫华自强，曾担任美国驻华大使馆政务参赞。去年4月，他曾指出，美国国务院正在集中精力保持中美人民之间交流渠道的开放，并表示，美国不希望忽视仍然相信存在着共同利益的领域。不过，他也曾于2021年10月21号在华盛顿智库德国马歇尔基金会亚洲计划主任葛莱仪举办的线上活动中妄议台海问题，声称2758号决议被错误使用了。助理国务卿克里滕布林克也有一个中文名叫康达。公开资料显示，他于1994年就进入了美国外交系统，并出任外交官。他在亚太地区有丰富的外交资历，多年来历任美国驻华大使馆代表团副团长、白宫国家安全委员会亚洲事务高级主管等。目前兼任美国国务院中国与蒙古事务的办公室主任，通晓中文及日语。康达首次造访中国是在2002年，他当时就意识到中国将持续在地区甚至全球环境中扮演重要角色。后来，克里滕布林克分别在2005年到2009年以及2011年到2015年在美国驻华大使馆工作。克里滕布林克于2021年9月23号经美国联邦参议院表决，获批出任负责东亚和太平洋地区外交事务的助理国务卿。然而，这个中国通在上任后仅20天时间就踩了涉台问题的红线。他10月12号在美国国务院会见了所谓台当局驻美代表肖美琴，时间大约为1个小时。而中国小组的另一名核心人员舍曼，则是美国国务院的2号人物，被视为拜登政府中决定中美关系轨迹的重要人物。现年74岁的舍曼曾在克林顿和奥巴马政府任职，是少有的曾与朝鲜和伊朗高层直接对话的美国官员。在特朗普政府之前，中国问题并非舍曼的专长领域，但到了特朗普执政时，舍曼呼吁特朗普政府将对中国的经济担忧转移到科技上。
今年2月15号，舍曼应邀到华府智库布鲁金斯研究所说明拜登政府对华政策。他声称，美国会持续确保台海和平稳定。他还辩称，美国的政策没有改变，改变的是中国大陆越来越高涨的胁迫。所以，美国会持续协助台湾地区维持足够的自我防御能力。2月20号，中国外交部网站发布报告《美国的霸权、霸道、霸凌及其危害》，列举了美国的5大霸权，包括政治霸权、军事霸权、经济霸权、科技霸权和文化霸权，并要求美国反躬自省，深刻检视自己的所作所为，放弃傲慢与偏见，摒弃霸权、霸道、霸凌。然而，中国的这份反霸权报告发布不到24小时，美国副国务卿舍曼就开始攻击中国，扬言中国是一个越来越大的挑战。对于舍曼的说法，外交部发言人汪文斌2月21号回应时就提到了美国的霸权、霸道、霸凌及其危害，称这份报告揭示了美方霸权行径对世界和平稳定和国际规则秩序造成的严重危害，同时奉劝美方摒弃霸凌，致力于互利共赢。事实充分表明，美国是当之无愧的国际规则和秩序头号破坏者。霸权、霸道、霸凌，就是对待国际规则、处理国际事务的美式标准。实际上，在美国务院成立中国小组之前，美国多个政府部门已经设立了类似的针对中国的部门，比如2020年5月，众议院共和党领袖麦卡锡宣布成立共和党的中国特别工作小组。同年7月，特朗普政府时期的美国国土安全部也成立了一个中国工作组。2021年3月，美国国防部长奥斯汀下令设立的中国工作小组开始运行，主要任务是审议国防部与中国相关的政策，并列出最重要的优先事项。此后，美国中央情报局局长伯恩斯表示，将成立一个中国问题高层工作组——中国任务中心。有分析认为，拜登政府不同部门所设的中国组在炒作中国威胁论上具有极大的同质性，但他们又是各自为政，甚至充满竞争性。就其到底能发挥多大的服务效能，恐怕连美方自己都没有底气下定论。在这个时间点，国务院进行了这么高调的涉华部门改组，还举行了这个成立仪式啊，我觉得证明美国已经逐步落实了所谓对华战略竞争的，之前他所提的全政府的决策体系。那么从另一个角度看，国务院在这个时候迫不及待的要调整这个相关机制，恰恰说明了，在此之前，美国尤其是在国务院这块对华决策体系它还是不完善的。那么调整之后呢，我觉得中国乌它也面临某种尴尬的局面吧，因为如果只是局限于在国务院这个框架下的对华政策协调，它能够产生的整体影响是非常有限的。但是呢，如果它有协调其他内阁部门涉华政策的野心呢，又会出现和国安会涉华团队争抢任务的局面。所以这种叠床架屋的设置也会增加美国涉华决策体系的内耗和内卷。近来，白宫负责内务、经济政策和外联的3大核心成员接连出现变动，拜登是在下一步什么棋？拜登其实他是很大程度上要为2024年他这个竞选连任是在做这样的一个准备，所以我们看到任命的这些人选方面来看的话，我认为他有一个很强的这个针对性。比如说布雷纳德的话，他一直以来就是在这个经济这方面他是有这样的一个专长，而且很重要的是，他之前从2014年开始他就一直是在那个美联储任职，在这个拜登任命他的时候是特别提到说他是这个在宏观经济这方面的话，他是有非常丰富的一个经验。那当前我们看到，其实对于拜登的一个竞选连任，他面临的一个应该说是一个潜在的很大的不确定性因素，就是美国的通胀到底什么时候下来。但是从1月份的这个生产者价格指数来看的话，这个环比的这个涨幅还是相当大的，就说明接下来的话，很可能这个消费者的价格指数甚至有可能会小幅的还会再上涨一下。除了依赖老熟人，一批80后、90后新生代中国通也在拜登政府的重要涉华岗位上亮相。那您觉得，随着这些新一代的这些政治精英走上了美国的政治舞台，他们的对华政策有什么样的特点，影响力有多大呢？严格讲啊，在美国80后当中，我的观点没有中国通。原因是2个，一呢就是本身的历练，第二呢，他们了解中国的这个过程呢，恰恰是中国被逐渐妖魔化或者被加速妖魔化的过程。比如说80后，我们假设说他从20、30岁开始了解中国，
那么恰恰就是本世纪以来，随着中国崛起的加快，那么中国威胁论也是甚嚣尘上的时候，就是它也被裹挟，或者叫被洗脑也好，被影响也好啊，这本身就会有一个政治偏见，这是一个原因。第二个原因呢，就是说，当他们所谓了解中国之后，开始步入到决策圈、执行圈的时候呢，他生活在一个什么环境呢？就是政治正确环境，在对外关系当中。政治正确第一条，逢中必反。所以说呢，就是新生代的这个中国通，包括现在杜如松，实际上他们呢，必然就是一个对华强硬，否则他们也站不住脚。杜如松是个什么级别？他实际上是个处长，就是执行层的人物。执行层的人物，就是他现在的这个位置本身呢，实际上也起到非常关键的作用。你比如说，我让你给我提点，我究竟提什么不提什么？这里面就是主观色彩就很浓了。现在这一帮，比如说35岁吧到55岁这一帮人，这些人的学习和工作经验中，刚好是我这一代人到美国去留学和工作这段时间就差不多。对。那么这个回忆一下，就是我们刚到美国学的时候，在美国的学界以及那些训练美国处理外交对华事务的那些老一代的学者中间，他们的以前的那种这个经历啊，这个对这个中年这一代人影响极大。现在基本上也没了。哪些东西啊？那一代人，很多人参加过第2次世界大战，知道战争有多残酷。对，那一代人很多人参加了冷战，知道冷战怎么弄起来的。像这一代的经验，随着这一代人的这个老了去世以后，在教学中，在研究中间，像这样一种历史的洞见，现在越来越淡薄。所以现在这一代人正是缺乏这种经验，使得他们在做很多的判断的时候比较的肤浅，有时候不可能那么慎重。那我们注意到呢，去年底美国国务院启动的中国事务协调办公室，实际上这样一个中国事务协调小组呢，在一开始组建的时候，外界就一片质疑，说会不会新瓶装旧酒？因为之前美国的很多政府部门都有这样的相关的中国小组，包括国会都有。那这个小组有什么不同呢？这次小组我不认为是新瓶装旧酒，它不是了，新瓶装新酒。瓶是新的，那么里边酒是新在哪儿呢？用拜登自己的话讲叫环境塑造。拜登说我们不谋求改变中华人民共和国的制度，但是我们谋求塑造一个同中华人民共和国竞争的国际环境。所以这个中国小组，你看他说方方面面啊，比如说国务院下边有跟我们中国有关系的叫东亚和太平洋局。然后呢，印度那边有个南亚局，然后欧洲那边有个欧洲局啊，什么反正他要把这个国务院各个地区局的那个相关中国的问题，都要由这个小组协调起来。第二呢，这个小组呢要协调有关涉华的那个其他政府部门。那么也就是说呢，首先动员美国全政府各个部门；第二呢，动员美国在全球的各个力量。塑造一个共同针对中国的国际环境。作为全球最大的2个经济体，中美2国保持良好的关系对于世界的发展至关重要。然而，美方在近些年来，从经济到政治再到安全领域等诸多方面，美其名曰是寻求竞争，而实际上却是封堵打压，视中国为最严峻地缘挑战和战略竞争对手。作为中美外交破冰的关键人物，基辛格就毫不客气地表示，这是美国对华战略缺陷。那么，基辛格的话为何拜登政府听不进去？接连误判拜登中国路线为何行不通呢？一起来洞察关键。有消息称，拜登政府将全面断供华为。据多家媒体透露，美国政府正在考虑切断美国供应商与中国华为公司之间的所有联系，其中包括5G 级别以下的产品，涉及4G 产品、WiFi 6和WiFi 7、人工智能以及高性能计算和云计算等产品。同时，这一禁令很可能会扩大到由美国主导的其他国家产业链企业。据多名熟悉美国出口许可证申请的人士透露，虽然相关讨论还没有正式成为规定，美国企业目前仍在向美国商务部申请对华为出口产品，但美国现在对华为的供应确实在收紧。近期部分申请的批准遭到拖延，各方仍在等待进一步更明确的消息。对此，
复旦大学国际问题研究院赵明浩研究员在接受深圳卫视记者采访时表示，拜登政府实施对中国科技打压的背景下，全面断供华为的可能性是比较大的。我觉得全面断供华为的可能性还是比较大的。在拜登政府全面加大对华的这个科技竞争、科技冷战的背景之下呢，我觉得全面断供华为呢，可能是美方希望借此呢展现一种信心同时呢也去引导更多的美国的西方国家的企业呢，来减少跟中国之间的这种联系。与中国脱钩的对华政策是特朗普政府的策略师史蒂夫·班农提出的。拜登执政后，美国对华政策并未出现明显转向，科技竞争成为焦点。美国耶鲁大学杰克逊全球事务研究所高级研究员、经济学家史蒂芬·罗奇1月在接受媒体采访时就表示，在过去5年里，我们从一场贸易战变成了一场科技战，又变成了一场新的冷战，一场不断升级的冲突。这将继续变得更糟，而不是更好。有学者认为，当前美国对华脱钩正朝着系统化、细致化、精准化方向推进。在美国国内，政府通过产业政策工具箱，从供给端和需求端同时发力，打压中国高端制造业，形成研发、生产、销售的全链条对华脱钩。2022年8月，芯片与科学法案正式签署生效。法案一经落地，就引发产业界巨大震动。法案决定向在美半导体研发、生产等部门或企业提供高达520亿美元的支持，并针对中国设置护栏条款。仅2个月之后，美国政府再次宣布出口管制规定，推出限制向中国出售半导体技术及设备的新措施，对华技术打压首次涉及无专门军事用途的储存芯片。在全球，美国积极拉拢盟友对华脱钩。1月底，美国拉拢荷兰和日本，在半导体领域加大对中国的封锁和限制。在学者看来，美国现在已经形成以法律为基础，以国务院为中心，调动联邦部门协同，国内智库和利益集团多主体参与，施压盟友选边站队的全政府对华脱钩框架。美国的对华的脱钩呢，现在应当说呢，还是一种就是选择性的脱钩。那么它针对的呢，还主要是在一些高科技的一些领域。但是呢，现在也出现一个趋势呢，就是它的这种脱钩呢，已经延伸到了这个硬件、软件人员交流原材料、关键部件这些全领域。尤其是2022年10月美国制定了这个新的出口管制的规定呢，这也是一种范式性的变化。它的这种压制的这种手法呢，我觉得变得更加的严苛。我觉得这都表明呢，美国在这种科技脱钩的领域呢，实际上是在加码的。尽管拜登政府企图对中国进行脱钩，但美国国内还是有部分有识之士持反对意见。前美国资深外交官、尼克松总统访华的首席翻译傅利民在接受媒体采访时表示，美国现在的对华政策是在进行自我伤害。傅利民强调，中美经济相互依存，不存在我方胜、中方输的零和博弈，脱钩会让双方都付出经济增长、就业和技术进步的代价。美国前财政部长亨利·保尔森持同样的观点。他近日在《外交事务》杂志撰文称，中国是全球最重要的贸易大国，世界各国都无意与中国脱钩。美国政府推行对华全面对抗政策，伤害了中国，也伤害了美国，将本国企业置于竞争劣势地位，限制了美国企业商业化创新的能力。美国商会发布的报告显示，与中国脱钩严重威胁美国在贸易、投资、服务和工业等领域的利益。如果对所有中国输美商品加征关税，将令美国经济在2025年前每年损失1900亿美元。我觉得美国现在的对华战略呢，确实是过度的强调了竞争，是以竞争为中心的这样的一个对华战略。那么这一点呢，实际上也受到了不少美国国内的政治界人士，包括学界智库的人士的一些批评就是认为美国政府现在太专注于对华竞争。那另外一个呢，就是美国采取的一些对华政策呢，实际上对美国自身的利益呢，也是有这种反噬的作用的也就是说会伤及它自身的一个利益包括美国对华开打的这个贸易战呢，实际上美国并没有占到太多的好处。新加坡知名学者马凯硕也在近期发表的文章中称，美国前国务卿基辛格曾2次亲口向其证实，
现在的美国高层并没有一个全面的长期战略来应对中国的重新崛起。美国在面对中国崛起问题上，深陷在群体盲目中无法自拔。文章中，马凯硕提到，现在的美国彻底迷失了方向。在内部，自南北战争以来，美国从未如今日这般分裂过，深陷民粹主义无法自拔。在外部，美国居然带头反对全球化，并将中国公开视为最大竞争对手，但同时又从未真正思考过自己该怎么对抗中国。马凯硕表示，对美国而言，反华更像是各个政治势力逃避自身问题的共同借口，而压根儿就没有想过这种战略最后究竟要走到哪一步。我看到您有一个说法说，美国对中国脱钩的话，那么是杀敌一千，自损也在逐级的升级，您怎么来解读？首先呢，美国对华脱钩呢经历了变化。特朗普那时候呢叫全面脱钩，现在实行的是叫做选择性脱钩。你比如说这个对中国芯片啊不许卖了，不许卖以后，后来我发现一开始打你中国芯片的时候，中国确实挺难受。第二年呢，还是难受，但不如第一年那么严重了。杀敌效果递减，伤己的效果是递增。一开始感觉不大，后来越来越大。比如说波士顿咨询集团，他就讲，他说你要是现在对芯片对华这么干的话，哈，不用长，说到2025年，美国的芯片厂商将失去全球18%的市场份额，将减少37%的营销收入。就是打击中国的效果递减，完了伤害自己的效果会逐年累计增加，是这么个问题。美国前国务卿基辛格曾经提到，美国没有一个清晰的战略来应对中国的崛起。美国在制定对华战略前，也从未明确过目标。那您觉得美国是否已经迷失了对华关系的一个方向？确实迷失了，迷失的不是方向，是迷失了目标。当然，目标和方向是相连的啊。我曾经呢，这个有幸单独拜会过基辛格，在纽约，我就问过他这个问题。我说，从最理想的状态，我有一个问题请教你：从最理想的状态，用一个词，中美两国应该建立一个什么样的关系？老头眨巴眼睛，眨巴眼睛，憋了半天，憋出一个字儿，compatible， 就是相互兼容的关系。反正呢，就是我认为呢，就是中国的目标很明确，我们希望跟所有国家，包括跟美国建立和平共处的关系。那么美国现在没目标，跟中国竞争完了打败他，这都可以讲啊。然后呢，谁都不讲然后。我认为基辛格讲的有道理，就中美两个国家呢，应该是建立一种相互兼容的关系。目前呢，美国对华政策呢，不在于高明还是愚蠢，最大的问题就是你图什么，对吧？这个呢是一个最大的问题。丁先生，我注意到就是报道当中提到说，这个美国的好多前总统，包括克林顿、小布什、奥巴马，包括这个特朗普，都跟基辛格见过面，跟他取经怎么来跟中国相处。但是唯独拜登，至今好像是没有单独见过他。元月下旬，有一个很小的讨论会，他讲了一些东西，当然这是私下的讲，忧心忡忡，因为他一辈子所图谋的就是所谓的平衡外交。那么现在可以看得很清楚，他想维持的这个均衡的局面，是维持不下去。中美建交的那个时间点，越是往70年代回溯，美国的在台的政客或者是领导人越是尊重他的意见，越是往后，越是跟今天相近的美国的政界和决策者对基辛格的判断力，越是怀疑。从某种意义上来讲，在过去的10几年中，基辛格在美国的政界、学术界、外交界的影响是逐日递减。逐日递减的最重要的原因就是人们认为他犯了判断上的错，他对这个世界非常悲观。而这个悲观的世界之所以这么悲观，最核心的一点是美中关系。